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诸位大德，诸位同修，大家下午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上一次讲课好像到现在已经中间隔了两次没上，时间有点久。上一次呢，我们学习了第14课，就是把西方北方这个诸佛的赞叹情况来跟大家分享了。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学习第15课，是六方赞叹的下方和上方。前面讲过，东方、南方、西方、北方，它代表的是春夏秋冬，也是万物生长到结束一个循环。那么下方和上方，它又代表的是什么？就是按照佛的法界是十法界，比我们人下面的还有恶道，比我们上面呢有善道。在十法界中，六道众生是属于下法界，四圣是属于上法界，也就是出果罗汉开始他是圣人，他欲入圣流叫做上流，就是出果罗汉以后啊，他的生命只往上走，不会往下走了，所以叫上流。这个天人阿修罗第二鬼畜生，天人当中修到四禅八定，哪怕是非想非非想处定，还没有破除见惑，就是最高的天人的境界，他也叫下流，不叫上流。就是他的生命越过越沉重，越过越累，这叫下流。所以我们经常说这个社会啊，有上流社会，有下流社会。这个真正的上流是他的生命趋向于圣人之道，才叫上流。没有破除我见之前都不算上流。那这个六方诸佛赞叹呢，下方代表的是下流的世界，下流的世界，上方代表的是向上上流的世界。所以佛经里面啊，他告诉我们一个空间的感觉，这个十方法界空间，也就是过去很多人以为这个地球是一个很大的一块地，不知道下面还有天空，下面还有世界。现在科学家才发现了，这个地球也是个球，它在滚动的时候，它下面当然有世界，下面也是空的。所以你看释迦牟尼佛在2600年前他早就知道了，这个地球啊，这个星球啊，或者说这个世界啊，下面还有无数的世界，不是一个世界，东西南北前后左右还有上下，上面有无穷的世界，下面也有无尽的世界。那本来按照这个十方诸佛的世界来说，
东西南北上下其实是一样的，上面也是佛的世界，下面也是佛的世界，是没有丝毫差别的。就像我们大家的觉性都是平等的，没有差别，但是我们的受用却是有千差万别。如果说你这个人是向上的，那你表示你是积极的，你的精神面貌是越来越好的。说你这个人怎么老是走下坡路呢，那就说这个人好像不行，身体走下坡路了，就身体越来越差。所以在有相的世界里，这个下它代表的是趋向于下流的生命状态，而上呢代表的是趋向于圣人的圣贤的生命状态。所以方位十方法界是平等的，那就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十方法界的诸佛都在赞叹阿弥陀佛。那么从这个内在的寓意来说，它就有分上分下。所以我们先看第一段，舍利弗，下方世界有狮子佛、明文佛、明光佛、达摩佛、法传佛、十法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与其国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诚实言，汝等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之所覆涅经。这个经是这么多佛都在赞叹。那下方世界有哪些佛？这里面举了六个佛，这六个佛它代表的是我们的六入。哪六入呢？眼耳鼻舌身意，这六根进入到色声香味触法这六层里面去了。那我们怎么会堕落的？我们怎么会堕落的？是我们的六根不停的去勾结这个六层，追逐这个六层，又被这个六层牵着鼻子到处跑，这样我们就堕落了，我们的生命就失去了独立的自主的能力。大家想想，我们有没有独立自主的能力？就你的这个真心本来是不与万物为侣啊，这个要截断众流，涵盖乾坤，超三时月实际，就是时空都能超越的，没有谁能够牵扯得了我们，撼动得了我们。我们这个心本来是无相，是这样的。但是现实的凡夫，我们大家呢，这个六根一直是被六尘牵着跑了，这个很可怕。因为你这一生被外在的六尘牵跑了，如果你不知道从六尘的世界里面赶紧抽身，你接下来的生命一直还是被动的轮回，还是被动的。就算你在家里面跑出来，跑到寺庙里面来，到寺庙里面，你还是眼睛要看的，耳朵要听的，鼻子要闻的，嘴巴要说的，身体要坐在那里的，还头脑里面有胡思乱想的。就是你的六根只要跟着六尘跑，你就玩完了。所以这个六尊佛呢，你看它的名称上就表达了这六种含义。第一个是狮子佛，那狮子佛跟六根哪个像呢？其实我们很多人看相的人就知道，看相的人说你这个人最好的鼻子是什么鼻子？狮子鼻。狮子鼻呢，它是三瓣的，都是圆的。我们一般的人鼻子这个鼻尖是圆的都很不容易的，鼻尖是圆的你的福报就很大了，那旁边两瓣再是圆的那就福报更大啊，这狮子鼻。所以
这个狮子佛代表的是鼻根啊，鼻根它能够啊对外物啊，对外界的这个香啊，嗅这个香，所有的香都能嗅得到。狮子鼻也很厉害的，它是嗅香。那我们的这个六根当中，鼻根是闻到的世间的这种啊香臭的香，是不清净的。那么清净的香呢，一旦被闻到了啊，身心啊叫这个沁人心脾啊，这你的内心啊会变得非常的清凉。所以这个念佛的人呢，能够念阿弥陀佛，是则名为香观庄严。就是大师智念佛圆通章说啊，说如染香人身有香气，此则名曰香观庄严。就我们如果能够懂得念阿弥陀佛，你念着念着呢，心里只有佛，外面所闻的其他的香臭，对你来说你的心已经不随它转了，把注意力放在佛号上面了。这个时候有些人会有经验的，念佛念一段时间，怎么身体会发出香味啊？这个香不是一般的香，有时候感觉像檀香一样，有时候感觉像沉香一样。如果很多人在念呢，那个地方也会变得很香啊。所以这个是最庄严的香，就是五分法身，叫戒香、定香、慧香、解脱香、解脱自见香啊。那么这个香是以鼻子来摄受的。我们平常这一生当中总是要闻自己想闻的东西，好闻的香，然后呢就追逐啊。如果是臭的地方我们就不愿意去啊，也不愿意闻，会生气。好的呢我们会贪着，但是如果你念佛，念阿弥陀佛念得清清楚楚，一心不乱的念，那念的时候呢，你又是持戒，又是啊定力好，然后又是呢会开智慧。所以这个五分法身呢啊，叫戒香、定香、慧香，就这一切香在一句佛号当中都能够表达出来，这个就是他的狮子佛的啊这个意义所在。那明闻佛呢是耳根啊，我闻耳朵听到声音啊，听到什么声音？我们大家听到的声音，各种杂音、各种噪音、各种烦恼的声音。有时候呢我们听到了一些别人诽谤你的声音，我们都会痛苦。我们最希望所有的人都希望听到好的东西，所以名闻满十方，这个你的德恨高，就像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家家弥陀佛，户户观世音，就他的名闻普闻十方。那我们大家很多人这个不但没有办法做到名闻满十方，就是连家里人听到你的名字说不定也都不太高兴啊！你这个旁边的人就更不要说了。没有名闻满十方也没关系，有时候很多时候还是臭名远扬啊，这个好的名声没有，你就臭名远扬，这坏事做绝了。那这个是什么原因呢？是我们的耳根福报不够啊。如果你听到了是好的声音，那福报大，听到坏的声音是福报不够。所以如果你听到别人骂你，说你在你前面说难听的话，甚至你听那个唱歌的人唱的都不好听，你不要怪他，你要怪自己福报不够。如果你的福报大，你会听到清净的佛音，福报不够的人呢，听到的总是噪音、杂音、乱音。那么换句话说，如果你能够念阿弥陀佛，身心念得很清净，你突然会发现那个大街上的汽车，车来车往，车水马龙，那个声音都是有节奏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很多人确实体会到过，就当他念佛念到身心很清净啊，符号不间断的时候，
他发现走路也是阿弥陀佛的声音，那个火车开过来滴答滴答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他就能听得很清楚，甚至你晚上躺下来睡觉的时候听到那个闹钟啊，那个钟表在那里早一步滴答滴答，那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下雨天的那个雨水下过来了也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所有的杂音你发现它怎么都是符号的声音，所以这个声音它是可以名闻十方，就是当你的心跟佛跟阿弥陀佛相应的时候，你的内在的定力和光明和福报升起来了，这个不是阿 Q 在自我安慰，是你在改变了自己的耳根。所以我们经常说你这人怎么听话，人家劝你你都觉得人家在瞧不起你，人家骂你呢希望你好呢你又觉得人家在欺负你，这不知道人家该怎么说，什么原因？你耳根不清净啊！就给你说好话你应该懂得感恩，骂你你也应该懂得感恩，是他为了你好，甚至不是为你好呢你也懂得人家为什么要骂你，你如果做错了挡住别人的路了你就让上路就好了，人家就不会骂你了。所以这些都是通过符号念这句符号的时候你的耳根会逐渐得到清净，所以这个明文佛这个耳根相应的对于深层这尊佛呢用这个名称来表示，就是阿弥陀佛实在是了不起，这念句符号能使我们六根得清净。这个明光佛呢，光明是要眼睛看的，所以这个是代表眼根，这眼根这个名本来是名称，这个名称怎么会有光呢名称怎么会有光？我们现在看到人的名称可能看不到光，据说台湾有一个机构，科技机构专门培养8岁到14岁的小孩，培养去干嘛呢？他培养起来眼睛能够看这个文字，眼睛看文字没什么奇怪的，关键是他培养起来以后看到哪个文字里面有正能量他能看得出来，这文字里面怎么会有正能量呢？这文字单独一个文字可能没有什么正能量，它没有什么太多的含义，一个字没有太多的含义，但是组合起来它就有表达，一句话啊，尤其是这些历史上的人物的名称，他发现阿弥陀佛这个字让他看到的是无量的光明，那里面整个就非常发出非常大的光，释迦牟尼佛的光也非常大，老子跟孔子都有光，甚至其他的宗教的这些教主啊，流传几千年的像耶稣啊、穆罕默德这些文字上都有光，他能够培养出来，就人能够培养出来，他的眼睛能够看到这个光，那这个看到的这个光就是名称上发出出来的光，名称是有标记的，名称是个标记啊，就我们大家是个代号，比如说我叫达照，一讲达照大家就知道是他，他是个代号，那么这个代号这个名字为什么会有光，有些没有光，据一个报道说，说他这个小这个组织啊，这个小研究室啊，他报道说这个消灾延寿药师佛啊，药师琉璃光如来这个名号，他看进去了以后，就是名号就有光，不但有光，这个光里面还有一扇门，不但有门，这个门里面还可以进去。他看到光里面门进去了以后，里面整个是个药草园。很多药草都在长在里面都发着光，所以很多人他只要比如说生病了，他只要念南无消灾延寿药师佛或者念南无药师琉璃光如来，你在念的时候这个光就融入在你的生命当中，所以你的很多病通过他那个名号里面既有药草原，那个药就给你治你的病了。我们看上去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想不通。那我想现在居然有这样的科技，他们搞科研能够把这个搞出来，我觉得这实在也是不容易的事情。那阿弥陀佛你看它就是个无量光，所以
眼根所看到的东西，如果你看到的是一个讨厌的人，讨厌的事，他发出来的不是白光，不是红光，不是黄光，而是黑光，黑乎乎的。所以你看在生活当中那个人啊，如果他烦恼重，时间久了以后，你发现他的鼻梁上全是黑的啊，鼻梁中间是黑的，说明你烦恼重，知道吧？啊，那有些人说鼻梁上面的这两块黑斑如果重了以后，说明你运气不好啊。所以大家看看自己是不是有黑的。运气不好是什么原因？运气不好是你烦恼重。所以如果你内心把你的那个烦恼的根把它化解掉，那个黑斑就会退掉了，你的运气就好了。其实所以佛教不算命，不能说运气好不好，但是你运气好呢，当然既然你在人生的路上走着，后面总有一种力量推动着你往前走，那股气推着你往前走的那个气就是运气。所以有些人推着你往前走推得很好，有一个人他在工厂里面，那个吊车吊起来一块大铁板啊，有十几吨重的大铁板吊起来，结果他在底下指挥那个铁板掉下来，正好掉到他鼻尖前面下来，他鼻尖被插了一点点，这几吨重的这个铁板掉下来，他说那个要是没有菩萨保佑，我老命早就没了啊！你像他这个是怎么来的啊？就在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个运气啊，就他这个气，生命的力量推动着你往前走，他就推到这个地方，他要是把你往前再推一点，你就没命了。但如果他往后推呢，你就跟你一点都没关系，离得很远。所以有时候这个生命你看着很脆弱，背后还是有这种力量，什么力？就是业力。所以当你以烦恼的心推动了自己，你的生命就变成烦恼的业，没有光。那如果你以清净的心来推动着你的生命，你看见的神情啊，都发现它会有光。所以诸位，你现在已经学了这个十几堂课了，那每天要念佛，回去要多念。那念佛之后呢，因为心中无量光无量寿阿弥陀佛的名号在你的心中一直在推着你往前走，那走着走着你就会发现，原来你的脸色可能是暗淡无光的，说不定放出来的那个是灰光。有些人脸上看就是灰溜溜的，为什么灰溜溜？因为生活有太多的烦恼让自己灰心丧气，时间久了以后你的脸色就灰溜溜的。你就如果对净土充满了信心，对人生充满了善良，这个时候你再通过自己一心去念佛，你的脸上那个灰溜溜的光就被一扫而光啊！这通过念佛它会转换自己。所以呢，这个明光佛就是你的名称，用色尘用眼睛去看的，眼根去看的这一切相都会变得有光明啊！这凡夫看到这个世界看到的黑暗太多，我们大家如果想发挥正能量，我们要在这个社会上在人生当中往好的地方看，就只看好样子不看坏样子，尤其是在自己的这个手机微信里面转发的时候，一定要转发的是正能量，负能量的是哪个地方啊？杀人啊，放火啊，杀盗淫妄啊，抢劫啊，这些千万不要发，你不要发这个，发多了以后啊，对人生对社会造成了一种恐惧。只要有些人看一眼这个作恶的事情，他的阿赖意识当中又种下一个坏的因，这个其实是不好的。所以你可以发一些佛经佛菩萨的名号，或这种净土的庄严，凡是好的你都可以去发啊。就凡是我们在人生当中往好的地方看的人，他都往上看，往好的地方发展的啊。所以这个明光佛，达摩佛是舌根啊，就是第一跟第三呢有稍微调化一下，眼耳鼻舌。达摩是什么？是法。法是哪里来的？法是说出来的啊，法是讲法。你看，所以眼根、耳根、鼻根啊、舌根，这个舌根跟耳根跟意根这三根有1200功德。什么原因？舌根除了吃饭以外啊，讲话，它更重要的是它能说法。当然，如果你用这个舌根来
挑拨离间，干坏事，欺骗，那个杀叫什么妄言其余，恶口两舌，那你这个造业也是很大的。舌头造业比你鼻子鼻根造业要多得多，是不是这样？鼻子你现在造恶业没法造，大不了说这个太臭了我受不了，你这个舌根要造恶业就不得了了，你会讲话讲出来要把别人气死掉，那你就杀人罪啊。所以有时候不能气人，但你可以呢讲法呢它功德也大。所以这个世间永远都是这样，风险大的啊那利益也大啊，利益大的风险也大。所以你这个舌根能够用来讲法，讲好话劝别人，让别人从这个痛苦世界里面解放出来，那你这个舌根功德就很大。所以净土法门它可以用舌根来修行，你能够讲法是修行，你能够念佛比你讲法还重要。讲法当然有些我们人听了法以后会很开心，这个迷惑得到解除，但是如果你能够听到佛号的声音，长期听听的一下子就清净了。所以这个耳根也有1200功德，跟舌根的功德是一样的，因为此方真教体清净在英文。所以我们这个净土法门你看持名念佛就是把耳根跟舌根两个连在一起，你自己是用舌根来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哎，同时你又发出了声音，让别人听到了这个阿弥陀佛的声音，又是耳根，这个两个1200功德，那个眼根跟鼻根只有800功德，两个加起来只有1600功德，那个耳根跟舌根加起来有2400功德啊。所以这个耳根跟舌根非常重要，那这就是达摩，就是你的法啊，用舌根来说这个法。那说什么法最好呢？还是阿弥陀佛这个法最好。所以这个达摩佛他也要出广长舌相赞叹啊，这个净土法门真是不可思议。因为其他的法呀你要讲啊，说实话不是很容易的，哎，你学个10年8年学下来，你说要给别人讲法，你整个佛法的体系如果不了解，这边讲了那边又缺了，那边讲了这边又有矛盾了，你搞不清楚到底哪句话讲对还是讲错。但是你劝人念佛绝对没错，你看这个净土法门它殊胜到这个程度，就是你什么都不懂，别人劝你念佛，你能听懂信心具足了你就能用，那你用了以后你念佛觉得念佛有受用了，你马上就可以告诉别人，别人说生气了生烦恼了痛苦了睡不着了，你开始说那你就念佛吧，念佛最好了，这句话总会说吧，然后如果你自己呢难受的时候恐惧的时候担心的时候，阿弥陀佛马上叫起来，舌根的功德。所以他这个达摩啊，就是这个法从你的舌根随时都能流露出来，也就只有这个净土法门，所以他很殊胜啊。生根是法传佛，法传传就是传方宝盖，就是我们那个金床一样的竖起来的，那我们大家坐在这里就像一个宝塔，就是一个金状啊，或者状或者传哈，这个两个读音应该都可以，法状就竖立在那里的。那么如果你平时一个人坐在那里，坐在那里像个什么样子呢？坐在那里，有一天苏东坡跟佛印禅师两个人在那打坐，坐在那里，坐在那里，苏东坡想想，他说，佛印禅师问佛印禅师，他说我们两个人说两句话，怎么说？他说你看看我像什么？佛印禅师说你像尊佛啊。然后佛印禅师说那你看看我像什么？他说你像一堆粪啊。然后呢佛印禅师就没话说了，坐在那里。苏东坡就很高兴啊，这占便宜嘛，大家在生活当中经常想占便宜啊。他回去就跟他妹妹说，今天佛印禅师终于被我说败了啊。为什么说败了？他说我说他像一堆牛粪啊，他居然没话回答我啊。他说那他说你像什么？他说我像一尊佛，你看多好啊。那他妹妹说，哎呀，因为你心中有什么就是什么，他心中有什么就是什么，所以你还是败了啊。
他心中有佛，所以看到你像佛。你看你心中只有牛粪，所以你看到人渣都像一堆牛粪啊。这个苏东坡的故事啊，经常很多。那我们大家坐在这里像个什么？你说说啊。如果你念佛的时候，你真看见大家都像佛，是不是这样？哎，最简单的例子，如果你在这里念佛，你突然看到一个很讨厌的人，啊，平时觉得这个人是个很坏，坏的要死的，你发现他在这里念佛了，你想，哎呀，这么坏的人也念佛了，不可思议，哎，赞叹一下。当然也有说他是不是装的，啊，但如果你觉得他是装的，那就说明你也是装的，啊。所以呢，你看到他在这里念佛的时候，你看见他就像佛。所以如果你没有念佛啊，你心中没有佛，你看到人就是人，甚至都是坏人，因为你心里都是很坏的啊。你一心有分别心，你看到别人就会在那里看到是非爱恨。但是如果你一心念的这个佛号呢，我经常给他们说啊，我觉得这个如果我们坐在那里吃饭，或者大家现在坐在这里听课，你就假设一下你旁边的那个就是佛，坐你左右两边的就是佛，假如那个佛坐在你旁边，你左边的是阿弥陀佛，右边的是释迦牟尼佛，他在听课的时候会怎么办呢？你说他会怎么办？跟你们一样也这么坐在这里听。如果你在吃饭，你旁边那个是佛在吃饭，该怎么办？你拿筷子吃，他也拿筷子吃，他不会把饭装起来往头顶上塞。佛在十法界随处示现呢，那我们因为不知道佛是什么状况，所以总是老是去打妄想。可是如果你心里有阿弥陀佛念起来的时候，你连这个旁边是佛还是凡夫想都不用想，大家在晚上念经念阿弥陀佛的时候，你就知道你再念下来旁边是什么人，你不需要去想的，是佛是菩萨是罗汉还是凡夫，一样样，心完全是平等的。所以这个才叫法传佛，这每一个人都是一个法状，都是一尊佛坐在那里，这是在代表我们的生根呢。就是你如果不念阿弥陀佛，能进入禅修的状态，那叫见性以后，明心见性以后，他的身形跟佛无二无别，也就是说他找路也是找着佛的找的路上。但是如果没有明心见性之前呢，我们大家凡夫都是带有我执的自私自利的，所以你带有自私自利的心，你哪怕做了再多的好事，也只是人天上法，你不算法传。所以真正的法是向上的，与佛相应的，这个法就是你的身体站在那里就是一个创经状，坐着下来就是一个塔，宝塔。所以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你心头，人人有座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你坐在这里，你的胸口心口这里就是你的塔，就是啊，在内心中去净化自己。所以净土法门用最简单的方式，以最究竟的佛号来让我们身体净化掉，这叫法藏佛。第六个呢是持法佛。持法什么是持法？一根一根啊，能够持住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持法，很多时候大家听课的时候听得很开心，听完了以后就很灰心，为什么？记不住，每一次听的时候都听懂了，下去让你说说不来，记不住，就你持不了这个法。过去真正持法的阿难尊者，佛的侍者，叫一遍记，不用电脑，不用手机，不用录像录音，佛讲一遍他全记住。天台智者大师的弟子张安灌顶大师也号称一遍记，就讲一遍就记住了，那个记住的那个叫持，所以叫持法佛。所以代表一根，用一根来持有这个正法，持法佛。但是我们如果修净土法门的人，诸位发现有个问题，每次师父讲经讲到最后好像就讲四个字，叫大家念阿弥陀佛，那其他的可能都忘记掉了，叫你念佛能不能忘记？你从第一天开始，哪怕最早听三分钟开始，一直到临终的时候可能都忘记不了。
如果你信愿恳切求往生的，所以他这个持法佛就用你的一根来持有这个正法，其他的法千差万别，你可能抓不住，但是这句佛号你能抓得住。还有一个道理，你抓住了这个佛号，一切法都在这个中间得到受用了。你如果忘记了持这个法，你被妄想打败了，那个法就丢了。所以这个持啊很重要，持法。寺庙里面为什么方丈叫住持？因为他持有正法，能令正法久住，所以方丈的首要任务就是讲法。不会讲法的师父呢，方丈呢，那个叫当家，他是管理的，叫当家人。他把这个家当好，管好就行了。那个住持一定是要令这个正法能久住，久住就他要不停的讲，他有这个法讲，讲了大家就记住了，这个法就代代相传，所以叫持有正法啊，这叫持法。所以持法佛是代表一根。你看我们这个六根啊，眼耳鼻舌身意，一直追逐的都是世间的六尘去轮回，这叫下流。我们大家都处在下流的社会，所以如果你一天当中检视一下自己，每天哪怕只有五分钟，你问一下自己，你今天有没有下流，有没有被眼耳鼻舌身意，有没有被色声香味触法带走了？如果带走了，你马上有持有正法阿弥陀佛，你一念阿弥陀佛以后呢，你就不会被他们带走了啊！这个实践就在你的生活当中，打坐也可以，走路也可以，只要你这个符号能念起来，你的心就收回来了，所以六根就变得清净了。这样的一个六根从六尘无始劫来转到今天，你想把它拉回来谈何容易？但是净土法门厉害，你靠这句符号六个根同时就收回来了。所以这个六尊佛像以后佛啊，是如是等啊，恒河沙数诸佛，无数的佛在下方世界啊，我们往下走的这个世界啊，大家要去轮回的往下走的这个世界啊，下方世界啊，各与其国在每一个阶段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为什么是各与其国啊？各与其国，诸位，你今天看到那个人很讨厌的时候，就在这个国啊，叫黑风吹起床帆飘堕罗刹鬼国。如果你的生气起来了，你就被飘到那个罗刹的鬼国当中去了。在这个国怎么办呢？你持有这个符号，马上出广长舌相，出广长舌相就是你把这个符号一念起来，所有的痛苦烦恼马上都能覆盖掉，马上被覆盖了，烦恼被覆盖了，清净光明就出来了。所以这些佛啊，对于净土法门都是非常的赞叹，说诚实言呐，啊，非常真实，啊，非常可靠，啊，不容置疑啊。这大家在生活当中，尤其是在生气生烦恼的时候，把这个佛号拿出来，不容置疑，不要怀疑。对净土法门不要怀疑，那一拿出来呢，说汝等众生啊，当信是，一即啊，应当啊，你要相信，信什么？称赞，赶紧称赞，称名念佛，赞叹佛啊，这一赞叹不可思议功德啊，是一切诸佛之所护啊，这佛所护念的经，这个是下方诸佛要念的，那么上面呢是上方诸佛。大家看经文，舍利弗，上方世界有梵音佛、修王佛、香上佛、香光佛、大焰坚佛、杂色宝花延伸佛、梭罗树王佛、宝花德佛、见一切义佛、如须弥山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与其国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汝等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这是上方啊，佛有十尊，就是上流的这个佛。上流是怎么流啊？大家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就是我们现在离成佛
十住、十性、十回向、十地等觉、妙觉，四十二个位置。我们离佛四十二个位置，这四十二个位置的修行怎么修？怎么爬上去往上走？从十住位，十住位的第一住开始，他所要修的是十波罗蜜，十种波罗蜜。波罗蜜是大智慧到彼岸，怎么才能够到达生死的彼岸，走向菩提佛果的净土？往上走要修十波罗蜜。大家看这里几尊佛，正好十尊佛。这十尊佛是代表一切大乘佛法所修的十波罗蜜。这十波罗蜜每一个波罗蜜都让我们到达彼岸，往上走。那往上走怎么走？十住十个，初住修第一个波罗蜜，二住修第二，三住修第三，十住度修第十个波罗蜜。十住呢是以空以无我为基础修十波罗蜜，十行呢是以有以利他为基础又修十波罗蜜。这个十波罗蜜要反复的修的。拿这个布施来说，我要解脱，我要无我，我必须得奉献。我得布施，要么我那么自私，我不奉献，我怎么能证得无我啊？所以修这个无我的空，你要先学会布施，这是第一个。那你要去利他，你要实行，要去弘扬佛法，要度众生，要利他。利他你不布施，你能利他吗？你能够不奉献，你能够利他吗？人家在一起，你都老是占便宜，人家理都不理你了。所以呢，你还是要学会布施、爱与利行，同时还是要利他，利他的时候还是要修布施。好，那十回向呢，还是要修布施开始。十回向就是从利他当中，你上有佛成佛道，下化众生，对有成有利有求太在意了。就是你对利益众生啊太在意了，你要回归中道，所以你还得布施，就把这个观念也要布施掉。然后十地菩萨他证入中道实相，他还修布施，就是他的布施要无能施无所施，能所双亡，能所圆融，这个时候他还是修十波罗蜜。所以大家要知道，十波罗蜜是大乘佛法早向成佛的根本法门。那么这个根本法门在这个弥陀经里面，上方佛他用十尊佛的名号来表达每一个波罗蜜的往上走的境界。第一个呢是梵音佛，梵音就是修布施。十波罗蜜大家用十个指头，就是施戒忍净常慧方愿力智，这十个叫十波罗蜜。那这叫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这个五个。这五个是凡夫我们啊现在修也能做到的，这是从四相上有相的表现出来的。这个呢是无相的表现不出来的，是内在的，叫慧方愿力智。叫慧就是波罗波罗蜜，方就是方便，愿就是你要发愿，发菩提心愿，菩提心愿还要变成一种力量愿力。然后呢有了愿力以后，你还有分别智，前面的慧是不分别，后面的智是要分别的，就这个加起来叫十波罗蜜。十波罗蜜，所以大家把十波罗蜜记住，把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记住，然后给它对照起来修，你就发现菩萨修行的方法基本上大的框架你就掌握了。这大的框架，这天台宗告诉我们的啊。所以大家看这个上方世界的梵音佛就代表布施。为什么梵音佛是布施？梵是清净，梵音清净啊，这音声音我一讲出来，你看马上往外去传播了，往外去施舍，声音是指往外去施舍。所以所有修布施的人都是把他内心的心中的想法往外去扩散。你有善心，你去奉献，那奉献的过程把你的善心就奉献出去了，就像声音我讲出来它就传播出去一样。如果你不愿意奉献的人，你说我心很好，就是嘴巴饿了一点啊，有很多人说我心很好，就是嘴巴太快了啊，嘴巴一快别人就不喜欢。那你嘴巴都那么坏，你的心能好到哪里去呢？
有些人说我就是心直口快的，就口快的可能是好，就是指的讲的直来直去，但是你直来直去伤害到别人的那个嘴巴还是不够好。佛要言辞柔软，悦可众心啊，佛讲法都是语言很柔软，大家听了都很舒服，那个才叫你的心很好。如果你的心很干直的要命的，那你语言一出来就伤到别人了，那个肯定是不够好啊。所以放音呢是代表布施啊，放音佛，秀王佛代表啊，秀啊就是星宿的宿啊，啊，这个佛经注里面说应该读宿，那我平常读宿，宿是什么？就是宿是过去啊，就是宿命啊，是过去啊，过去、现在、未来。那么这个用宿来说呢，是代表天上的星星，就是28星宿。那这个宿王，我代表持戒，因为持戒清净使自己升天。我们现在持戒主要是一般。五戒清净的人，或者十波罗蜜身心清净持戒清净的人，容易得人天福报，所以他用秀王佛来代表持戒。就是你想得到好处，最好的办法是使自己的身心行为变得好，行为变好了，你的家庭子女教育人际关系都会处理好。如果你的行为还有瑕疵，那你的亲眷旁边的人有瑕疵才难免的啊。所以这个秀王呢是代表持戒波罗蜜啊，香上佛是代表忍辱，不辞持戒忍辱啊，忍辱是代表香上。为什么是香上啊？我们的倒过来就是上香啊，说你这个人啊，你的脾气这么坏，如果你能够改得过来，我就给你祖宗烧香了啊，是要上香了啊。为什么要上香？就代表你有一种尊重，你有一种敬畏啊。香上佛代表敬畏，所以当一个人脾气大了以后啊，他就没有人敬畏你了啊。当时释迦牟尼佛在印度讲法，中国的汉明帝不是，这个释迦佛佛法传在印度啊，汉明帝在东汉之际听到西方有佛啊，他说西方有圣人，听他的手下的大臣说不言而自教，不怒而自威，这是讲佛的境界，就他不用发怒，但是呢别人看到他都非常的敬畏啊，就这个是修忍辱的表现。所以你别人说你两句话还没有说到你呢，你就火冒三丈了，那你这个火是发得很大，怒是发得发得很大，但是你发了怒了几次以后，人家不理你这一套。父母亲骂子女打子女也是一样，如果你骂两次打两次，一辈子就打那么一两次，你效果很好。如果你天天骂天天打，他打皮了以后再也不理你了，反而你是一个缺点啊。所以忍辱忍得住，能够忍得住，你的言行举止就是会让别人敬畏的。所以香上呢是代表敬畏，就上香是敬佛的啊，就有敬畏，就修忍辱，不施持戒忍辱。相关佛就是精进，怎么样才能够相关，在大家精进修行，精而不杂，进而不退啊。你如果内心能够不杂念，修行能够不退转，你的身心散发出来的气息就是香的。你别让别人看到的光就是容光焕发，但如果你杂念太多了，左思右想，前顾后盼，想来想去，辗转反侧，晚上睡不着觉，失眠了。如果你几次失眠下去以后，眼圈都黑了，你哪里还有什么光啊？那神光都没有了。所以你如果把这个符号能够念好了，身心清净，不杂念，不乱想，这个时候你的相关庄严就出来了。所以相关佛是代表精进修行。焰间佛是吧，前面是有个焰间佛给大家讲过的，这是大焰间佛，是禅定。这个为什么大焰间佛是禅定呢？就是你肩膀挑着重担，这个重担当你的心非常清净的定下来以后，你的智慧就出来了。所以你左看右看都能看见光明。如果你心不定，左看右看会看见什么？
人家骑马我骑驴，仔细思量我不如，回头转看拉车夫，比上不足下有余，这叫没智慧。我们大家都是在忠诚当中，比你好的人多得去了，是不是？比你差的人也很多。你说自己很幸福啊，比你幸福的人更多。你说自己很倒霉，命运很不很差，其实比我们差的人多得去了。所以你看到比你好的人，你又自己又嫉妒啊，又觉得自卑；比你差的人呢，又骄傲起来，觉得自己了不起。其实没什么了不起，为什么？你心定下来以后，你就有智慧，所以你两个肩膀一看都有光明，看见好的人正好向他学习，看见差的人正好你帮助他，你看两边都是好事情。所以焰肩佛啊，是要大焰肩佛，就你要立场要坚定，身心安定了，你就是你，不可替代，你是独一无二的，你的生命只有你来体验，别的人谁也体验不了。所以你体验了自己的这个定力之后啊，你看见比你好的人，你赞叹随喜向他学；看见不好的人，你帮助他，让他也变得更好，这都是让你进步的，这才叫大眼见佛。看见好看见坏都是看见的是光明啊，是眼见佛，肩挑的是这样的重担，这是失戒忍禁禅右手。那后面呢，会方愿力智。第六呢，是杂色宝花延伸佛。杂色宝花延伸代表是什么？般若波罗蜜，般若波罗蜜啊。所以有智慧的人，他是表现出来的是方方面面都是非常好的。没有智慧的人很死板，必须这样必须那样，搞得你受不了。有智慧的人，前进也行，后退也行，左也行，右也行，怎么样都行，这有智慧。所以它是杂色，什么颜色都没关系。因为有些人喜欢红色，有些人喜欢白色，有些人喜欢花色，什么颜色都没有关系，你都能够掌握得了，都能够控制得了。你能够喜欢萝卜，也能够喜欢青菜，你能够上得了厅堂，也能进得了厨房，这就是杂色。所以你穿上西装就是绅士啊，穿上这个工作装，你就是个工人；你穿上那个其他的装，在马路上扫垃圾也没有关系，这就是杂色。所以生命本来是无数的颜色的，无数的面向的。那这些色怎么样？它都是宝花来庄严你的生命的。所以诸位，你千万不要觉得剃了光头的才是修行，这一生剃光头，来生你可以不剃光头。就是你千万不要觉得穿上海青才是叫修行，什么颜色什么样的生命状态都可以是最好的修行，但是只有智慧的人才能达到这里，没有智慧的人他做不到。他甚至有些人说，我要就要选择白色的衣服，我就要选择这个模样的脸才是漂亮的，那个模样的脸就是不漂亮的。其实在人类所有的这个几十亿的人口当中，你的脸是独一的，你的脸是独一的，所以你的脸才是最漂亮的。但是很多人不明白这个道理。可是如果你有了智慧了，你一定会明白这个道理，你是独一的啊！只用这个无数的妆花来庄严，是代表你的智慧圆满。那个梭罗树王佛呢，梭罗树啊是了不起，释迦牟尼佛从梭罗树诞生，就是他的这个母亲啊手抓这个无忧树啊，也叫无忧树，无忧树呢也叫七叶树，也是梭罗树。从梭罗树诞生，在最后涅槃的时候，又在梭罗双树间涅槃。佛涅槃的时候，梭罗双树的那个树的那个叶子都变白，变成那个鹤一样，所以也叫鹤林啊，也叫白鹤，也叫胡林。胡就是那个告子旁一个鸟的，就鸿鹄高翔的那个胡，也是白色的，就是。对佛的涅槃表示一种啊哀默哀呀、啊，就是很种悲哀，一下变白色了啊。那佛从诞生到涅槃代表什么？释迦牟尼佛千百亿化身，他能够千百亿化身，他的方便波罗蜜具足，方便，也就是我们大家要不生不灭证得涅槃，但实际上真正的大涅槃是有无数的方便，生生灭灭就是不生不灭。
所以佛从诞生在娑罗树，在涅槃还是娑罗树，就从生到死，生死本来就是一个方便，是一个全巧的视线。那如果你知道了这个道理呢，娑罗树王就是方便视线最圆满的，是视线佛的境界。所以对佛来说，十方世界自由来去，就无论天堂还是地狱，我们大家现在不能下地狱，下去你就起不来。我们往生净土以后，如果有佛的方便了，那你不用担心，什么地狱都可以去，因为你去那里就是度众生啊。所有的生命在你的生命当中呈现出来的都是最清净的，所以无数的方便是在智慧具足的情况下才号称方便。但大家千万不要把方便当成自己的一个借口，说哎呀行行方便吧，我就这样子方便一点了，这个戒律也不用持了，这就方便一点。如果你这样看呢，有句话说慈悲出祸害，方便出下流啊。你一行方便了就出下流了，比如说我们要穿这个袈裟，每天要穿袈裟，要上殿要过堂，你说哎呀算了算了，就不要过堂吧，那么麻烦，也不要上殿了，就在这自由一点吧，方便出下流啊。这个方便是什么意思啊？是要方便，就是方法论，就是怎么对众生有利益，怎么彰显你生命的这种智慧的，你用这个方法不拘一格降人才，把它表现出来利益众生，这才叫方便啊。所以它叫娑罗树王，是代表佛的化身，那是极方便之王，所以娑罗树王佛。第七第八呢，是宝花德佛，最宝的啊，最庄严最宝贵的这个花，花就是因，因为花针对的是果，因果有好的花才能有好的果。我们大家要想把生命的果变成一个好的果，你要什么花？你要发一个好的愿。所以第八是愿，愿啊波罗蜜，这个愿波罗蜜大家都发愿求生净土。我跟大家说的，你要发心，发心是你的生命的动力，也是你的好的动机，叫发动机。那就是说你要发什么善心、出离心、菩提心，有了菩提心呢，你这个愿力就是你成佛的一个第一个因，菩提种子种下去开出来的花是非常宝贵的，叫宝花。后面还加个德，什么是德？你能受用，内在有德啊，那内在有功，外显有德。什么是德呢？你内在有功夫做下去了，你的愿好，然后你表现出来的是利益众生。所以佛的旺德庄严是果，你前面的因是花，就是所有的愿得到满足了才叫果德庄严。所以以这个宝花来呈现未来的果德啊，所以宝花得佛。所以大乘佛法修行的第一步是发愿，大家要记住，说信愿往生啊，也是要有这个愿，你没有愿不能往生，有愿决定能够往生啊。这是宝花得佛。见一切义佛，就是这个愿变成一种力，叫愿力，慧方愿力智，这个力，力是什么力呢？就你有了这个愿，那个力量就无穷啊，这很奇怪，大家只要有愿，你的力量就很大。所以有些人修行说，师父啊，我怎么修行进步不了啊，你看修了几十年了还是老样子。你问问你的愿有没有，如果你的愿有，愿很坚固，你的力量一定是取之不亡用之不竭。这个特别是菩提心愿，就是你想利益众生的时候啊，那众生这么多还在痛苦当中，你哪里有时间停下来休息？当你的能力能够帮助众生的时候，你说你能够躺下来休息吗？不可能的。如果你没有愿利益众生，你只是想自己能够过一个小资生活就好了，为了自己过了小资生活了，你就没愿了，你生命就没动力了，做什么都没劲了。你只要有愿利益众生，众生再苦你的力量就会很强大。所以他见到一切事物啊，都能看到他的真理所在，所以叫见一切义佛。义就是义理啊，你没有愿看不到义理，特别是你看到一个痛苦的凡夫、痛苦的众生，一般的人看到坏人啊，总想把他踢得远远的。我们看到坏人呢，
躲得远远的。其实你有了度众生的愿以后，你看到坏人就知道他需要救，你就看到佛法的理在哪里，他为什么痛苦，那你怎么才能救他，你就会去想办法。没有愿你不会去想办法，有了这个愿，那个力量是无穷的。所以大乘菩萨修行啊，到最后他怎么能成就，就是靠众生成就，就是因众生而起大悲， 因大悲发菩提心，因菩提心而成正觉。如果没有众生，这众生为因，佛为果，众生是因啊，佛为果，大悲随观教，观教下去，观下去以后，那你众生有苦你才生大悲，所以因众生而生大悲，众生苦你才感到苦。那因为这个众生你发了这个菩提心，有了菩提心你就有愿，有了愿呢你就去帮助他，帮助他你就成就了，你帮助所有的众生烦恼都解决了，那你就是一个所有烦恼都能解决的人了。所以这个是见一切义佛，是代表这个力。最后呢，如须弥山佛，须弥山哇，天地连接的山啊，最高的须弥山王，华严经就以须弥山王为重点。这个须弥山是什么？是智，厚德分别智，它是包括前面的九个叫施戒忍见常慧方愿力都在里面成就了这个智。所以佛呢是悲智双运，这个智是代表须弥山王，就是再也不会动摇了。所以依这十波罗蜜来度一切众生，那么如果大家信阿弥陀佛，念这句佛号念好了以后，你发现你当下念阿弥陀佛，即使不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般若方便愿力都在这里了。如果禅宗的人说念佛我不喜欢，我就参禅好了，当下就是佛，你念什么？他只有慧没有智，大家要记住，智是有分别的，慧是无分别的。所以很多知识分子一听到分别觉得没意思，觉得你境界不高，你还有分别，我无分别你看我境界还更高，其实他又搞错掉了。无分别只是其中的一个部分而已，在你无分别之后再有分别，那个分别就是很厉害的，因为他分别就是无分别，无分别就是分别，所以两者没有障碍了。他如果只执着无分别，那他对有分别还是有障碍，所以他会觉得你还不够彻底，不够究竟，你对他就哈哈一笑就好了，或者你就说阿弥陀佛就可以了。但是净土法门，你念佛念到清净的时候，念到能所双亡，或者念到没有妄想的时候，你没分别，但是分明你念的是阿弥陀佛，不是念的其他的佛，或者念其他的生死烦恼，你看他又有分别，无分别当中的大分别，大分别当中的与佛相应。所以这个功德啊，只有净土法门才能圆满。因此呢，上向成佛的这个十波罗蜜这条路上走的这么多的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啊，各与其果还是界限，果是国界，就是你在修布施持戒忍辱哪一个界别当中，不管是实住实心实回向实地哪一个界当中，在每一个界每一个阶段，它都能够通过念阿弥陀佛这个名号来相应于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反过来说呢，我们看过祖师大德有写的，念佛就是六度，念佛就是十波罗蜜，念佛就是六根清净。那念阿弥陀佛净土法门的这个告诉我们心愿行能够念佛的这个上方世界告诉我们就是十波罗蜜。所以他说诚实言，诸位说诚实言，没有骗我们，说汝等众生啊，当信应当相信啊，劝我们这个为什么当信是劝应当，他没说你必须要哈，你如果真的你不信也没办法，所以当时他佛是劝你应当相信是真的不可思议一切啊，诸佛所护念的经啊，这个六方诸佛赞叹叫正信啊，这个正信前面是劝信啊，这个后面是劝信啊，这是正信，叫信愿行，让我们来正信流通。六方诸佛都赞叹，都证明了，那我们也要深信这个啊《阿弥陀经》所说的道理，那以这个道理来流通三世，
啊，就讲到这里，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悉发菩提心，敬此一报身，敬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